小到3岁，老到70岁，一家5口人去挑战爬百岳。超冷啊！频道开播以来最狼狈的画面。嗨了，现在大家欢迎回到我的频道。今天的开场没有很特别，我在室外。我现在人呢在古坑。为什么要来古坑呢？就是因为我们最近做了一个计划，要去爬百岳。陈老师呢查了一下，他说全台湾最简单的百岳就是在合欢东峰，所以我们决定就前往合欢东峰。这次出行呢是带着我们家小到3岁，老到70岁，一家5口人去挑战爬百岳。做了这个计划其实已经有1个月之久了，但万万没想到最近就开始疯狂的下雨。所以倾盆大雨的话，你还要爬吗？我肯定爬。我们这次有带了雨衣这些装备，因为我们要去爬合欢东峰。顺着这一次的行程，我们就顺便把青青农场玩一玩。我呢也为了我们这次的行程做了非常多的攻略，还有计划，好吃的餐厅、好玩的景点。我自己觉得这一次的旅行虽然因为下雨，但应该会蛮好玩的吧？到底我们会不会成功呢？那我们看下去吧。餐呢，五里这边中继一下，因为我们直接开到清境，需要花一点时间。从高雄开到清境，差不多要3个多小时。我们开了这边的话，就是花了2个小时左右。我们中午吃的这一家呢，我在网络上看到好评如潮，它是个露营风格，我就觉得蛮有趣的。这家餐厅是我们这一次出行吃的第一家餐厅，从色调到摆设到灯光都很用心。用餐环境上大分，我们点了网络上大家都说好吃的4号牛小排主餐，酱料非常的浓郁，尤其是这个蒜头酱，我们大家都很喜欢。肉质的部分呢是带筋，比较有嚼劲的口感，以这个价位来说，我们都觉得很值得。这份白酱培根炖饭虽然是这一次点的最便宜的餐点，但是我们家小朋友都超级喜欢。我个人最喜欢的呢是这个青酱的嫩鸡饭，罗勒的味道非常的浓郁，我是个罗勒脑袋，我真的没有办法拒绝。美中不足的呢是鸡肉虽然做了舒肥，但是真的就没有到很嫩。这份松露香煎牛炖饭，牛肉比牛小排主餐反而会更嫩一些些，所以爱松露味道的直接点这一份就好。狼狈的落汤鸡来到了我们今天晚上要住的地方，不是很软。我看到那个房间的那个照片呢，阳台看出去是小山的山峰，很漂亮。可是因为我们来的时候一路都是倾盆大雨，所以现在这边看出去都是云海。稍事休息之后呢，又到了晚餐时间了。果然出来玩就是一直吃，毕竟明天可是要爬百岳的一家人，今天吃饱了才有力气。我们晚餐是来吃一家云南餐厅，我本来觉得来清境要去吃一个当地的菜，结果发现说这里的云南餐厅超级多，后来查了一下才知道，原来当时有很多滇缅的老兵撤退来这边。你们有没有吃过那种四川酥肉，然后配上一种泰国那种酱的感觉？好好吃。其实过场米线应该是那种一大盘，然后让我们自己往里面下，但是可能这样子食安比较没有问题，可以确保它熟。我们两个都有去过云南嘛，云南的菜给我们留下非常深的印象，非常爽口，很适合夏天。谢谢。很适合夏天，结果今天超冷，超冷，而且今天餐厅好像只有我们一桌，品质超好，因为下大雨。如果天气好的话，这个餐厅它就是完全是那种景观餐厅，我感觉可以看那种群峰，但没关系，今天有今天的美，不一样。妈妈，我爱你。我也爱你。他说不要把我拍的剪掉，很好吃。谢谢。当归也有红蛋。好吃吗？它烘出了5星级饭店的感觉，超过我的想象。它表皮很脆，然后它里面是那种嫩嫩的感觉。人工转盘。很穷酸的感觉，连个转盘都没有。张老师都拿手在那边。有，我有买，忘了拿。我不觉得它是非常还原的那种，可是它这样子做，就算不吃辣的人也可以尝这道美味。谢谢。没想到这道菜这么大哎！这一道菜我从来都没有吃过，它是马铃薯丝的披萨，我以为它拉起来会有 cheese， 如果韩国人做这道菜就会有 cheese， 很脆，我觉得是小孩子的口味。但如果它真的加美乃滋跟 cheese 的话，就是韩国人的口味，会更爱一点，然后加点海苔粉。给大家看一下完食的现场，一片狼藉，就米饭没有吃完。好吃。小小的总结一下，如果你们来点餐的话，炸物的话，点其中一种酥肉跟椒麻鸡，我觉得云南酥肉更好吃一点。
刚刚在古坑的时候，我买了一些古坑的咖啡豆，因为古坑是台湾咖啡的发源地嘛，古坑的自然环境非常适合咖啡的生长，所以是台湾的咖啡之乡。去了古坑就要带一些咖啡豆，我也买了2盒，想要送给看这一集的观众。而且我挑的是绿挂咖啡，不管你家有没有做咖啡的机器都可以喝。至于抽奖的方式，我决定在我明天爬上合欢东峰之后，我在合欢东峰的山顶上和大家公开。那你如果没有爬上去怎么样？没有爬上去，我就自己泡一泡喝。没有啦，我一定会努力爬上去的啦。我觉得我肯定可以做到的。出太阳了，运气真好。超冷，照我啊！现在已经到武岭停车场了，真的太冷了。我们把雨衣都当外套穿起来了。真的是好冷，还问为什么会下雪？没有下雪啦，现在的温度大概是12度。Lisa 她已经没有办法爬，她说太冷，她不想下车，所以她现在在车上。Lisa 在那里，我们还有 Chris 打算去征服一下，虽然现在看起来是这样子的烟雾缭绕。好了，好了。我们在松雪楼，我们现在要开始去爬合欢东峰了。那个东峰的入口就在松雪楼的后面。刚刚下车的时候风超大，然后气温突然之间骤降，对我们来讲是骤降。我们所有的人都突然有点冻傻的感觉。然后 Lisa 瞬间就说她放弃，她不要爬了。但是想了一下子之后，停完车下车走了一阵子之后，她说她还是想要挑战看看。所以我们现在是全队非常完整的要去挑战合欢东峰。然后现在的天气的状况呢，大家应该可以从画面中看出来，就是整个飘着小雨的状态，大概能见度20-30公尺左右，所以很可惜都看不到风景，什么都看不到。但是可能这也是一种风景吧。风景就雾蒙蒙的。合欢东峰，出发！走在山间的小路上。后面不会唱。现在海拔3000多米，陈老师还非常担心我们有什么高山症啊，出发前还买了什么丹木斯这种药。然后我就跟他讲，我可是去过西藏的人，我可是登上过世界屋脊的人，1-2个小时应该不会有什么问题。有问题的时候就已经下来了。当然，我觉得他这么严谨是非常棒的。感觉是通向天国的楼梯，啊，这个时候讲就很先进啊，什么都看不见。你看，不要一直讲话，有可能会摔下去。可以想象，如果晴天的话，这里有多漂亮。100公尺。我这次出发前整理了很多爬山的 look， 就觉得这么漂亮的山，我要穿得漂漂亮亮来爬。没想到遇到大雨的天气，妹妹累了。跑。合欢山的挑夫，如果要爬山想要帮忙挑孩子，请打这支电话。你会接吗？会。我刚刚在下面不是看12度吗？我是穿了一件短袖的 T 恤，然后再一件长袖的防晒外套，再一件布劳森，在外面再罩一件雨衣。我刚开始爬之前，我觉得这样的穿着是刚刚好的，不会太冷。但我其实爬到200米的时候，我已经觉得热了，所以我现在有点想把雨衣脱掉。如果你刚好爬山也是遇到12度的话，可以参考我的这个穿衣的心得。这个花，哇！心跳有很快吗？好，慢慢走。云散掉了。10分钟，让我们欣赏一下群峰的美景吧。许愿有用吗？超喘，比想象的喘。去过西藏一点都不算什么。又下起雨了，而且还蛮大的。然后Lisa一直是被Lisa在那里。我觉得我刚刚那个背起来的业务可能先取消。妹妹还好吗？你还好吗？可以继续吗？还是不可以？要休息？需要休息。OK。到缆车站啦！以前是滑雪的缆车站，然后现在就废弃了。好难想象啊，在以前的台湾，这里是可以滑雪的地方。民国74年以前可以滑雪。所以你想放弃吗？所以你还是想要坚持 ？OK， 你好棒！坚持，我们再坚持一下 ，OK？加油，加油！
觉得怎样？很喘。刚刚 Chris 已经很累了，所以我帮他背包包，现在开始负重前行。然后雨又变很大，走吧，我们加油！继续。累了对不对？不要放弃算了。我去饭店休息好了。吃东西。你想要吃东西啊？休息时间。自己就在这里，垃圾要随身带走。我已经感觉到那个紫外线了，可能等一下都会晴天。放心吗？不要。雨也慢慢干。百宝袋。吃了很多东西。我们还没有爬上山呢，我们就在这边开始吃饼干，开始补给。别人都是爬到山顶之后才开始吃，这种东西啊，平时都禁忌之物，现在吃了就很心安理得。好 ，Go， 走吧。这样子怎样？走了啦。把整个吃进去。啊 ，Let's go， 继续。雨中前行 ，Chris， 你走慢一点，我已经看不到你啦。你们看得见 Chris 在哪里吗？他坐在雾里面 ，Chris 已经走到我看不见的地方了。爸爸很快。我们一路走上来，很多的山友看到 Lisa 都说：“哇，这么小的小朋友就来爬这么高的山。”他应该不到5岁吧？对，几岁？我说他3岁多而已。然后大家说他可能会破纪录。是不知道他会不会破纪录，可是因为我们其实一直有在问他 ，Lisa 你要不要放弃了 ？Lisa 你要不要回饭店就好？他都说不要，我要坚持，我要爬上去。你在这里休息啊？珍珠你还好吗？很好啊。How about Chris? Are you okay? 你可以吗？OK。吃点嘛，要胖一起胖，不会胖啦。我们今天爬那么高的山，你看，你现在像站在世界之巅的男人，什么都看不到。还剩200米，700米以后就有一些这个路段道，就已经是斜斜的，感觉有点破损，然后会比前面的那一层路都会更累很多，所以大家可以保存体力在最后一段。爸爸人家一直在追你。你要我抱抱吗？小的石头明明就是新家。爸爸抱抱吗？不要。哦，好棒哦！走吧，加油，我们可以的。嘿，这段会不会很难走，妹妹？那一阶真的很高，这一阶台阶差不多有 Lisa 肩膀这么高。就是靠一阶一阶这样扶着 Lisa 上来。好像在拍什么山野大片。好棒啊，小宝贝！看好路，然后一步一步往上走。好，台阶超级高，哎呀！现在已经不知道海拔是多少米，我们一直都在云里面，然后 Lisa 一直都在坚持，而且她很快乐。她说她没有问题。爬到不知道什么地方。Chris 应该在顶上，我们已经追不上他了。最后一段路有很多的台阶，大概长到 Lisa 的肩膀，真的很高。小小孩需要爸爸妈妈帮忙把他抱上一阶，然后再下一阶再等待他一下。这集《攻前除了频道开播以来最狼狈的画面，但非常的开心，因为我从来都没有站在这么高的地方过。我很喜欢爬山的时候的一些氛围，不知道为什么大家都会变得更加的友善，更加的 open mind。因为我们经常在爬山的时候，就有遇到一起爬山刚好路过的人，就会互相叫加油，然后跟我们讲还剩多少就会到顶。好像人和人之间的关系就会因为来到这个大自然更加近一点啊！我们看到金翼白眉了，我给你们看，哇，你看它的羽毛有一个那种渐变的感觉，好漂亮哦！跳跳跳！这里的视野本来是这样子，边散步边吃茶吉玛的大姐。我突然发现我肚子包包里还有一个嘴馋。到山顶这边的石头都是这样一片一片的，光滑又漂亮，在米其林餐厅都可以当盘子用。
最后这一段，看起来很困难的样子。来，妹妹，你走到这里来，这里。刚刚有一节路要手脚并用，然后那一刻我就觉得好像我唯一去上的那一节暴食课完全没有白上，因为我之前一直对去上那个暴食课就怨念很多，就觉得说这个运动又不好看又很无聊，然后突然觉得所有的事情都是有意义的。900了，像中雨的感觉，还好有带雨衣。我已经看到 Chris 了，他已经在最高点，就在。嗨，走吧，过去吧。每次爬山爬到要下山再上山的地方，我都会觉得很不甘愿，觉得好不容易爬上来，现在要下去。小螃蟹，脚好棒哦！小螃蟹走路就比较安全。好，小螃蟹。最后一个妈妈抱，因为好高。跳一下。登顶了，合欢东峰。虽然天气非常的恶劣，非常的糟糕，但是3岁、7岁，我们这次挑战成功啦！耶！你们两个好厉害哦！你们好厉害哦！你袋里面有多少东西？我装了很多零食。你爬到山顶，什么心情？没关系，只是有点冷。有点冷。虽然风雨很大，但是还是完成了。订阅啦！要下山了，风雨很大，快点！我们现在下山去一下清境农场，时间如果可以的话，可以赶上那个绵羊秀。我非常期待看到羊咩咩，我的小朋友也是。这是我们登顶之后的一个小奖励啊！因为刚刚风雨真的太大了，我本来昨天跟你们约好说在山顶上跟你们讲这一集抽奖怎么抽，对不对？好啦，那就这一集就抽我要喝咖啡 ，Anna 登顶成功。然后就可以抽奖了，我们抽2个，好不啦？送古坑的绿挂咖啡。我这次上山最想要看到的其中一个东西，就是合欢东峰上面会有红头发的愤怒鸟。我刚刚就一直非常的遗憾，就觉得说可能因为下雨什么都没有看到，结果我刚刚在这里就看到一只，可是它飞得很快，然后就飞走了。但它真的好可爱，小小的，头发是红色的，跟我想象的一模一样，好幸运哦！耶！开了！你们不知道我现在肉眼看有多漂亮。妹妹，你看，开了，你看，有没有很漂亮？太累了，他。看到蓝天了吗？看到了，下山了，结果看到蓝天。最后一刻，然后看到就没有蓝天了。真的想我们刚刚在山顶上这么的狂风暴雨，现在刚好这一块是蓝天，我觉得非常的漂亮，和你们分享。必须要讲这一次来合欢东峰真的有一些遗憾，因为天气的原因。可是我还是有看到我人生从来没有见过的美景。但是呢，我还是有非常多的地方想要再来合欢山看一看，像是安空公园，还有晴天下的样子。所以合欢山，下次再见啦！都在尿尿。你们随地大小便。要不要？刚刚对我爱答不理的，现在我是有饲料的女人。还打我！你打我没礼貌！你干嘛打我？打我声响哦！来这里，内用区。哎呦，我是看你来这里吃buffet啦。两兄妹真的看到他们人生中最多的羊，当然也包括我啦，我也没有见过这么多羊，好可爱，好疗愈哦！下次再见啦，羊咩咩们！回程路上，我们去吃了一家叫 B 卡的咖啡，这家咖啡店真的是非常的漂亮，应该算是我这一程里面吃过最满意的一餐饭了。但是因为那一天我真的已经太累了，所以我没有拍很多的画面。如果你们有去清境农场或者有去合欢山的话，这家店真的可以去打卡一下。